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越南小丫头娜娜。今天下厨给家人们做了春卷，越南春卷。我好久没有吃越南菜了，所以今天就下来做一点春卷吃。首先要准备一点肉丝、木耳、胡萝卜，全都把它切小一点，然后放在一起，放一点葱，调料就放一点鱼露和有胡椒粉就放一点胡椒粉，味精，然后拌在一起，放一两个鸡蛋。我很久都没有吃这个了，我来中国9个月了，我很想越南菜，偶尔也会做一点越南菜吃。想一想越南菜的味道。现在啊，很方便，在淘宝上面也有卖很多越南的东西，比如说鱼露啊，反正想买什么都有，所以就很方便。这个东西我也都是在淘宝上面买，淘宝上面或者拼多多都有。虽然价格比越南高一点，但是因为在国外嘛，可以吃家乡的东西，所以当然肯定会贵了。然后用那个春卷皮包起来，然后放在锅里面炸。炸的时候就把火开小一点才可以熟里面的东西才可以熟。我以前在越南，我家很经常做这种春卷，而且我们过年的时候，也有做。炸这个皮吃了很脆，他们做了不仅好吃，而且也很好看。但是我做的比较适合我的口味，所以我觉得好吃。但是别人吃可能不太习惯，不太好吃，可能是会这样子觉得。我女儿也很喜欢吃，她可能是第一次吃嘛，所以她吃了1个多。看了。